你知道即使是使用好的油，例如橄榄油，如果烹调方式不对，一样会导致身体发炎，也容易致癌吗？我们知道吃对好油，可以改善身体慢性发炎，还能降低体重，但使用了好油，如果烹调方法错误，可能伤身又致癌。另外你也要知道，猪油或奶油虽然是饱和脂肪，并不是就能耐高温，那要如何吃对好油呢？欢迎来到健康乐活频道，这里有最丰富的健康资讯，喜欢请记得订阅频道并开启小铃铛。接下来开始本集精彩的内容。我们首先来谈一下什么叫做好油。脂肪的主要成分是三酸甘油酯，就是由3个长链脂肪酸与甘油形成。而脂肪酸可以分为饱和脂肪酸与不饱和脂肪酸2种。饱和脂肪酸性质稳定，且脂肪酸的饱和程度越高，碳链越长。中链 MCT 饱和脂肪酸不同，燃点越高。而动物性食物中以长链饱和脂肪酸为主，所以常温下呈固态。多数动物油都含有较高比例的饱和脂肪酸组成，相较于天然不饱和脂肪酸较高的植物油而言，被认为过量摄取更容易导致人的心血管方面疾病。但已有众多研究指出，饱和脂肪酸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两者间并无直接的关系。一般人非常容易过量摄取饱和脂肪酸，因此建议少吃。不饱和脂肪酸，不饱和是指氢原子未达到饱和值，容易受外来自由基破坏，这时需要抗氧化物来防止这一情况的发生。又可分为单元不饱和脂肪酸与多元不饱和脂肪酸。单元不饱和脂肪酸相对稳定，也有利于预防心血管疾病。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包含亚油酸、亚麻油酸和花生四烯酸，更容易发生氧化反应，相对不稳定，不耐热，因此不适合用于高温烹调，且必须要小心保存。多元不饱和脂肪酸中主要有 Omega-3、Omega-6、Omega-9 3种。Omega-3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 Omega-3 具有抗发炎之效，可以减少身体不正常的发炎状态，包括预防血液过度发炎，改善胰岛素作用，促进细胞膜健康，调节前列腺生产等。Omega-3 人体无法自行合成，需藉由饮食摄取补充。经过请教专业药师表示， Omega-3 在日常食物中较少见，建议可由亚麻仁油、芥花油、核桃及高脂肪的鱼类如鲑鱼、青鱼、秋刀鱼等中摄取。Omega-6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 Omega-6 主要有保护细胞之效，包括帮助调节身体代谢功能，促进免疫反应，启动身体的发炎反应以抵抗病菌，促进血小板聚集，帮助凝血等。Omega-6 脂肪无法由人体自行合成，但在一般食品中却相当常见，像是坚果、麦片、肉类、大豆油、玉米油等都含有 Omega-6。一般来说，正常的日常饮食已可吃到足够的 Omega-6， 不需额外增加摄取量。Omega-9 单元不饱和脂肪酸 Omega-9 是一种非必需脂肪酸，主要作用在于抗氧化，降低胆固醇。若体内维持足够的 Omega-9， 将有助于维持心脑血管健康，亦有助于稳定情绪。Omega-9 可由人体自行合成，饮食中选择橄榄油、苦茶油、芝麻油、酪梨、坚果等亦可增加 Omega-9 摄取量。所以3种不饱和脂肪酸中， Omega-3 脂肪酸是现代饮食容易缺乏的，
充足的 Omega-3 脂肪酸摄取可以保护血管，减少心血管疾病、糖尿病甚至癌症及不孕的风险，也可以帮助脑部发育。一般人吃鱼油补充的 DHA、EPA 就是 Omega-3 脂肪酸。另一个重要的则是 ALA， 含 Omega-3 脂肪酸的植物性油脂包括亚麻油、紫苏及海藻油。另外，若给予蛋鸡高 Omega-3 脂肪酸的食物，鸡蛋也会有较高的 Omega-3 脂肪酸。总而言之，基本上 Omega-3 和 Omega-9 是好油，而过多 Omega-6 则容易造成身体发炎。由于外食族常会摄取到大量的 Omega-6， 所以平常尽量多摄取 Omega-3 和 Omega-9 油脂，要将好油的价值发挥到最大，同时要挑对好油，并且适当烹调方法最重要。很多人会忽略油品的发烟点，这会对健康产生更大的影响。发烟点是指油脂开始冒烟的温度，一旦达到发烟点以上，油脂就会开始变质，不仅不适合食用，吸入油烟对身体也有害。我们整理常见油品的发烟点，并建议依照料理方式挑选较合适的油种。低温用油。亚麻油。亚麻油是植物油中 Omega-3 含量最高的，但要注意，亚麻油烟点低，不适合高温煎炒，比较适合用来凉拌或水炒。若要用亚麻油炒菜，建议先放蔬菜再加水，焖炒时温度不容易超过100度，就能避免油的烟点问题。中温用油。大豆油、沙拉油。大豆油是世界上产量最多的油脂之一，也是平常烹调中常用到的油之一。不过，大豆油 Omega-6 的含量高达 54%， 摄取过多可能会导致身体发炎，而且大豆油在高温下不稳定，不适合用来高温烹调，建议以低温慢火烹调或炒菜即可。奶油175摄氏度，猪油182摄氏度。动物性油脂多为饱和脂肪，但是饱和脂肪发烟点不一定比植物油高。猪油的发烟点才182摄氏度。使用奶油或猪油烹调食物，进气炸锅最好不要开超过180摄氏度。此外，过度摄取饱和脂肪，由于细菌的外壳结构类似饱和脂肪，肠道会把过多的饱和脂肪误认为是细菌，引起免疫反应，造成身体慢性发炎。奶油适合用于烘焙糕点，由于奶油不是100%纯脂肪，有约20%的水分及乳脂固形物，加热超过100摄氏度，水分蒸发后就很容易焦黑，因此不适合高温煎炒。初榨橄榄油199摄氏度，橄榄油230摄氏度。橄榄油富含 Omega-9， 能抗氧化，维持心血管健康。而初榨橄榄油是果实采下来后第一次压榨，保留最完全的营养价值。虽然发烟点较低，但还是高达199摄氏度。精炼后的橄榄油发烟点达到230摄氏度，基本上拿来油炸食物不成问题，但高温仍可能破坏部分橄榄油中的宝贵营养成分。高温用油。花生油232摄氏度。花生油几乎不含 Omega-3。以烹调方面来说，花生油不容易被高温氧化，但是 Omega-6 含量高，摄取过多容易造成身体发炎。苦茶油252摄氏度。苦茶油含70%抗氧化的 Omega-9， 是亚洲特产的食用油。苦茶油的发烟点高，算是较耐高温的油，不易起油烟。煎、煮、炒
炸、拌等烹调方式都适用，但要避免与老姜一起烹调，免得香气被抢走。酪梨油260摄氏度，酪梨油则是目前看到发烟点最高的植物油，且富含70%抗氧化的 Omega-9。酪梨油较其他植物油适合大火炒、炸等高温烹调方式。人体绝对需要油脂的营养，缺少油脂，关键荷尔蒙也会缺乏，让身体出现大问题，掉发、皮肤失去光泽、老化等问题都会开始发生。要挑选好油，用适当方式烹调，才能把好油的价值发挥到最大。以上是健康乐活提供给您本次精彩的挑选好油、适当烹调资讯分享。喜欢的话请按赞、订阅频道与开启小铃铛，才能最快地收到健康乐活的资讯。感谢您的收看，下回再见。